为了拦截防御中国的东风26导弹，美海军打算将退役巡洋舰放置岛链进行反导工作。那么，凭借这种老爷舰，真能抵挡中国的弹道导弹吗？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中国的东风系列弹道导弹一直是美军重点关注的对象。现阶段，中国具有上千枚射程从短程覆盖到洲际的弹道导弹，拥有彻底摧毁美国第一岛链内所有海空军基地的能力。如果美国敢对台海或者南海地区进行武力干预的出格行为，解放军可以在15分钟内抹除第一岛链所有的美国军事基地，从而实现区域拒止。因此，美军目前开始针对中国调整了新的战略部署方式，企图依仗距离中国本土2000多千米的第二岛链，对中国进行反制作战。第二岛链的核心就是距离中国近3000千米的关岛。关岛是第二岛链最为重要的军事基地，也是第二岛链最大的海空军事基地。美国目前在关岛部署了航空母舰、隐形战机以及战略轰炸机，可以说是美国军队为数不多的具有对中国进行远程打击能力的军事基地之一。美国认为，当前第一岛链不能确保对大陆攻击的完全防御，但是关岛可以加强防御，借以抵挡中国的导弹攻击。因为关岛距离中国2000多千米，中国的东风15、16、17、21因为射程限制均无法攻击关岛，只有东风26这一种弹道导弹可以打击到关岛。因此，美军的压力比第一岛链将会小得多。不过，考虑到中国可能会派遣战略轰炸机，搭载巡航导弹对关岛进行防区外打击，美军近日还把能够防御火箭弹袭击的以色列铁穹防空系统引进至关岛。不过，美军此举当然不是为了防御火箭弹，而是防御来自轰 6K 发射的 KD-20 巡航导弹。不得不说，铁穹防空系统对于慢速的巡航导弹的拦截能力还是非常优秀的。但是应对东风26，美方的底气就明显不足了。近日，美媒爆出消息，美国海军将会把2023至2026年退役的大型宙斯盾级巡洋舰部分停靠至关岛港口，作为一个专门的大型海基反导平台使用。不光如此，美海军还打算在关岛建立一座陆基宙斯盾，就是将退役的提康德罗加级宙斯盾巡洋舰的舰桥连带着相控阵雷达一起拆下来放在陆地上。虎妞说到这儿也不得不感叹一句，为了应对解放军的东风26导弹，美国海军真是越来越魔怔，越来越丧病了，连自家退役的宙斯盾巡洋舰都不放过，还要再废物利用一把。目前关岛上只有美国陆军部署的萨德反导系统，按照计划还将部署陆基宙斯盾，也就是咱们上面提到过的提康德罗加级拆下来的舰桥，用以侦测来袭的中国导弹。但是美国海军中将希尔认为，这种固定的防御设施就是中国弹道导弹的终极标靶，因此加强老旧提康德罗加级宙斯盾巡洋舰，进行机动游走的反导防御才是必要的。目前，美国海军拥有22艘大型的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最早的1985年下水，最晚的1991年下水，最年轻的也有30年舰龄了。舰艇老化是美国海军将其淘汰的原因之一。海军预计明年退役其中的6艘。这种军舰虽然年龄较大，但是具有早期的宙斯盾系统，具备完全的区域防空能力，而且装备的 MK41垂发单元的数量也比阿利伯克级多 30%， 可以装备标准2、标准6防空导弹和标准3反导导弹，而且理论上可用的122个垂发单元可以全部换装标准系列导弹，不仅能够反导，也能够防空。美国海军的打算是把这些提康德罗加级部署在美国关岛海军基地的港口中，作为固定的反导防空设施。大部分舰艇操作人员全部调离，只保留负责操作雷达和导弹的技术人员即可。利用退役的巡洋舰可以为美国提供有力的防空支援，对于美国海军来说，这正好是废物利用了。而且美军不单单打算仅在关岛部署退役的提康德罗加，在更远的塞班岛和第二岛链的其他地域也打算部署。美国海军对这种防御系统充满了信心。不过虎妞认为，以上这些都是美国海军的妄想罢了。美国海军的反导系统针对一些传统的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确实具有一定的防御能力，
但是面对中国的 DF-26这种会在飞行途中变轨的弹道导弹，便束手无策，因为无法计算预判 DF-26弹头随机的走位，因而无从谈及如何防御。而且根据外媒的报道，中国的下一代战略轰炸机被认为具有发射空射版 DF-21导弹的能力。这种导弹和陆基版 DF-26性能接近，但空机发射带来的快速打击能力和突防能力却要更加强大，可以由轰 6K 和下一代远程战略轰炸机携带发射。因此，美国的防空系统除了能够应对中国的巡航导弹以外，面对弹道导弹没有任何的防御能力。哪怕是再部署10艘退役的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也是无济于事的。只要美国对中国台海、南海的干涉决心不会变，那么其岛链被解放军打击的隐患将会始终存在。